说的不是你是不是？你再给我皮。又跟我来这一套，小胖子，啊！想出去玩，不准跳篱笆坑，不准挑刺儿，不准干架，听见没？去吧。我好。牛牛，你别跟王子一块出去，他一挑刺儿你就上，每次受伤都是你。一会儿爸爸带你游泳去，不带他。你看啥呢？跟你说话呢？王子，你个小胖子，不是让你出去玩吗？你搁这站着干啥？啊，不带牛哥不敢出门啊？啊，快去快去！你干啥去？出去玩啊？你回家干嘛？